很荣幸的呢，一成有两首歌在这个电影里头担任剧中的片中曲还有片尾曲的部分，花一开就相爱吧，以及美好的旅行。美好的旅行呢，其实它在节奏上面听起来是会有一点点哀伤的歌曲，但是你仔细去看它的词义，你就会发现其实是在一段恋情结束之后祝福对方，然后也鼓励自己的那种心情。所以当它放在杨佑宁在剧中大哭崩溃啊，骑摩托车一个人在公路上面的那一段的时候，我觉得我非常融入了，也流下了眼泪。所以我相信是他们结合得非常好，然后也推荐给大家这两首歌曲。另外呢，别忘了9月3号，请大家一定要进戏院，用你的电影票支持我们的国片，好看的国片《街角的小王子》。分手是两个人各自的休息，伤心是练习。